没想到这个吸尘器的吸力这么大，地毯上居然吸出这么多毛发。Hello， 大家好，今天我们来开箱一款我刚刚入手的吸尘器。据说这是一款专门为年轻人量身打造的，价格在800元以内的最能打的一款米家无线吸尘器 2S Slim。先来看看配置方面都有哪些。首先是主机，拿在手里感觉很轻。然后是一个滚轮刷，上面这个连杆可以自由活动，还可以躺平，方便清洁床下面或者是沙发下面。一个毛刷头可以清洁键盘车里的内饰还有你经常跪的搓衣板什么的。还有一个除螨刷，可以清洁我们的床单被套沙发等等。一根加长金属连杆，最后是一个可以固定在墙上的连接底座。配件虽然不多但基本上可以满足我们居家生活的各个场景了。再来看看它的操作，前面的扳机就是开关，按一下启动，再按一下就停止。档位选择在后面，一共有3个档位。这个键是一键听到垃圾，垃圾杯是可以拆卸的，旋转一下就拿出来了，可以在水下冲洗，但记得一定要晾干之后再装回去。接下来我们去体验一下它的真实的效果。先来一点轻的，撒一点面粉，一点方便面碎渣，一点瓜子皮。考虑到这些颗粒比较大，我把档位设在2档。可以看到它吸得很干净，但是当我在清洁到一半的时候，却发现了一个问题：地上的垃圾虽然吸干净了，但是尘盒里却没有什么瓜子皮。最后我发现那些瓜子皮都在连接杆里面。显然，对于一个吸尘器来说，让它清洁这些大颗粒的垃圾有些为难它了。毕竟不是洗地机，但是能有这样的吸力也算是非常不错了。我家里养猫，有时候我发现床上都会有猫砂，所以我决定去搞一点猫砂来试试。咦，好像有点不对还是从这里抓好了。你们看居然毫无压力。再看看这个尘盒里，猫砂都被吸进来了。再试一下头发。清洁毛发之类的肯定是无压力，就是稍微有一点缠头发。这个除螨刷头也是挺需要的，像我们这种养猫的家里，床上看似很干净，但其实不知道有多少猫毛，定期的清洁一下床上用品还是很有必要的。我家这个地毯真是一个重灾区平时我都是用这个东西来刮上面的猫毛，但是落在下面的这些细小的颗粒就很难弄出来了。看看它清洁地毯的能力如何。现在这个尘盒是空的真没想到我地毯上居然有这么多毛发，平时可一点都看不出来。它的说明书上写的不适合中长毛地毯使用，但我感觉这种短毛的地毯还是可以的。还有车上这些犄角旮旯里面的沙粒、灰尘、毛发，用抹布是很难弄干净的。还有后备箱这个毛毡里面的碎屑，用手都抠不出来。这回可好了，每次回家前把车里清洁一遍，再也不怕车里会有可疑的头发了。最后我们再来说一下它的续航能力。标配呢是2000毫安的锂电池，我第一次拍摄呢是拍了2个小时，但是这中间呢有准备道具调整机位等等这些，所以机器真正运行的时间应该是在40-50分钟这样吧。我感觉充满电做一次全屋的清洁应该是妥妥的。那么以上就是这台米家无线吸尘器 2S Slim 的全部体验内容了。我感觉在800元以内的这个段位这台吸尘器的性价比还是蛮高的了，而且它的吸力也特别大，足够我们可以应付生活中的各种场景。对于这台吸尘器你有什么看法呢？欢迎留言讨论。